好的，好，阿姨，那我们现在可以正式开始了。好。好，那个，阿姨你好，我是剿匪学院。前几次呢，我们请教了关于台湾的出生率问题。这一次呢，想请教的问题是关于匪区的出生率与人口问题。似乎匪区真实的人口数呢，已经变成了一个迷雾重重的问题了。中国第七次全国人口普查的最终结果。至今还没有出炉，但是有一些地方的人口资料已经见诸媒体。比较令人意外的是，江苏的五个城市，泰州、扬州、镇江、常州及无锡呢，已经迈入自然人口负增长的行列。同时也可以看到各地区的初次结婚数以及新生儿的出生数都出现了大幅下降。想请教阿姨的是，请问这是匪区在生育政策上的？调整过慢呢，还是近年来习近平的政策呢，导致了那个广大女性同志呢，用子宫来投票呢？在人类历史上，有人口政策达成过预期的政策目标吗？那如果匪区它同时迈入了自然人口的衰减及老年化，对于广大贵匪干部来说呢，应该会是很大的一个压力。那最终会导致什么长期的后果？对习近平未来的大陆体系会有什么影响呢？他们有没有可能将过往的计划生育反过来做？例如采取呢像共产罗马尼亚曾经使用过的月经警察哦，或者变成了禁止堕胎、强制生育，甚至由国家建立那个集中营统一管理抚养的一个政策。一个衍生问题是，1960年代呢，美国一位生物学家叫做约翰邦帕斯卡洪曾经做过一个叫做老鼠乌托邦的试验。在一个没有食物跟水源的短缺问题。也没有老鼠的捕食者的空间里，它唯一限制之处就是空间有限。那么起初，它的实验的老鼠呢，数量从8只开始迅速增长，只用了55天就实现了数量翻倍，之后呢，老鼠快速增加到2200只，那么尽管实验环境的空间，允许多达3840只老鼠的生活，那么但是在第300天到600天之间呢，就已经发生了老鼠整个社会行为的崩溃。包括雌性停止繁殖，那么雄性变得不求偶，也不斗争，仅仅做一些维持自己生命所需的事，最后数量下降到了一个群体灭绝的边缘，可否请那个阿姨也点评一下这个实验呢？对于人口的研究及人口政策，是否有什么借鉴意义呢？其实人口政策没有办法成功，因为没有人能够真正管理人口的，只能够顺水推舟或者接受既成事实。罗马尼亚那个人口政策其实也是不成功的。罗马尼亚本来在19世纪的生育率是比欧洲和土耳其都要高得多的，但是也就在20世纪最后那几十年，也就是在共产主义那几十年，迅速的下跌到比经济上比他们富裕多的西欧还要低的水平。再加上柏林墙倒塌以后的大量人口外流，特别是女性的外流，已经不可再也不可能逆转过来了。其实共产主义对人口的摧毁作用，主要是体现在摧毁多元性上面。正常情况下，人口不是体现于大，结构不是体现大社会，而是体现于小团体的。社会上总是有各种不同的小团体，他们的人口生育率始终是不同的，可以相互填补。只有共产主义国家才能把它所有的小团体全都摧毁，使生态变得非常单一。除了国家机构以外，没有人能够构成一个准贵族阶级，而国家机构领工薪的这个阶级生育率是特别低的，其实引导作用也是负面的。因此，共产主义理论上讲是一个赶超方案，它总是适用于，准确说是列宁主义，不是马克思主义。列宁主义是这个赶超方案，是使那些落后于西方的社会加速赶上西方，但实际上它加速总是提前使自己社会提前进入老龄化社会，而经济水平就赶不上来。他取消了生啊，你的基本动机，例如你生出小孩了以后，不能按照你自己心意来教育，而按照国家的心意来教育，教育出来结果可能打到你三根肋骨，那你领取养老金的时候又跟生小孩父母无关，反正是这大家一起领养老金，别人小孩也会给你养老的，那样的话你肯定是生得越多越糟糕。像在满洲国旗这样的地方，这种文化就显得非常明显。
两三代人的时间，人的行为模式就改变过来了，就根本不愿意生育了。而满洲的养老金是依靠，东南沿海的大量农民工，制造出来的产业转移，从全国一盘棋的方式转移支付的。随着长三角和珠三角人口的枯竭，我们要注意，现在美国的汽车企业和德国的发动机企业什么的，他们是在四川、广西这些地方开厂，原因就是因为沿海地区的人口已经基本枯竭，而最转移的最快的产业，像纺织业之类的，去孟加拉三角洲这样的地方，那里的人口是足够丰裕的。所以实际上，中国因为它体量太大，跟罗马尼亚体量的国家不一样，它实际上的问题就是，一个希特勒式的问题，就是希特勒在莫斯科前线之所以不准士兵后退，是因为退到后方也没有比前线更好的阵地，徒然证明统帅错误啊，动摇军心，还不如坚持到底说我们就是正确的。如果打不赢的话，那是你们自己，这前线士兵没有体会到领导的英明，你给我硬顶下去。如果改变政策能够得到更好的效果，那么改变政策是可以的。如果改变政策也根本没用，你还不如硬顶下去，坚持说你自古以来就完全正确，这样至少可以保存威望。保存威望是件很重要的事情。中国情况就是显然是只能保存威望。如果要改变政策的话，不要说现在，就是10年以前都太晚了。因为生育率是取决于25岁的女性人口的，20岁到25岁女性人口的这个基数砍下去以后，什么政策都没有用。这个人口基数应该说合理的改变政策的时机，应该在97年前后。2007年都有点太晚，2007年以后你改不改其实都是一样，因为育龄女性人口已经一路下跌下来，所以没有任何理由能够使它回转的。然后，由于维稳机器先进，首先在农村老人自杀的时候，大家完全不闻不问，等到慢慢的消息露出来的时候，已经是10年以前的时候，那时候人口下降的浪潮已经逼近小城市。我以前去资中的时候，那时候资中就已经没有年轻人了，但是成都人口还显得相当年轻，深圳的人口显得极其年轻。现在，40岁以下人口消失的浪潮已经到无锡这一类城市，那么再往下走，即使是深圳、广州，也得不到新人口的滋养了，除非从。像有些人所提倡的那样，从非洲引进黑人人口，大概上是不大可能的，因为能够流出来人口应该是原始人，他们在自己家乡也没有更好的去处。而比如说你到印度或者非洲去寻找穷困人口，这些人口却只是在经济上穷困，在社会上并不穷困。他们即使到美国留学都还要回去的，因为他们在自己家乡的部落里面有极定的社会地位。能够得到其他同族的辅助，而且在家乡显得像一个重要人物。尽管他的美元收入可能还不如广州的一个，还不如东莞的一个湖南打工妹，但是这个湖南打工妹回到家乡去或者在本地，除了恶霸鱼肉随便鱼肉以外，没有别的办法。但是一个跑到美国来跟美国教会打义工的乌干达黑人青年，他在美国混了几年以后，回到非洲去就是一个重要人物。他一辈子也挣不上湖南打工妹那么多的美元，但是他无论在美国还是在非洲，他都是安全而体面的。这样的人没有移民美国的动机，当然更不会有移民东莞的动机。所以你不能认为乌干达的 GDP 很低，等到广州的人口不足的时候，就有办法从非洲引进更多的人口。我还可以再补充一句，就是在陈炯明那个时代，赵恒惕和毛泽东那个时代的湖南农民，都没有多少欲望到广州或者是到香港去打工，原因跟今天的非洲青年并不是很希望移民美国，原因是相同的。东莞能够成为制造业之都，就是因为毛泽东上台以后，把湖南和广东的社会结构都摧毁了，所以无依无靠的原始人没有别的什么选择余地，就是说哪里钱多就往哪里去，而钱给他们得到也是虚幻的满足。本来只能买土布的，现在买了一些洋玩意儿。但是你的生活最重要是你的阶级地位本身始终没有发生变化。那些消费品其实起的作用跟电子鸦片一样，是
使你在你的闲暇时间暂时麻醉一下自己，觉得你的生活变好了。其实，比如说你相对于村党委书记，相对于东莞的派出所长，或者相对你社会上的一切人，你的处境跟1978年的时候你没有买不起任何香港进口产品，也没有工可以打的时候是一模一样的。你错误的以为你地位提高，其实你根本没有。这样的流动造成的结果是制造出一个幻觉，使你在本来可能改变私人选择模式的一个关键期不会采取任何行动，然后那个时期过去以后，你的路径就锁定了。整个从国家的角度来讲，就是把本来会变成张献忠的人口变成了镇外会的打工仔，然后等你老了以后，你自己已经不可能再造反或者捣乱的时候，你去乖乖的死掉，这个目的已经基本达到。然后50岁农民工的时代现在就已经来临了，所有的行业都不可能再像20年以前那样依靠廉价劳动力来维持下去。现在到四川和广西开厂，已经是一个苟延残喘的权宜之计。接下来能够做的事情就是，改变教育制度，改变就业制度，改变户籍制度，实行劳动均配额制度。毕业成初中成绩不好的学生，直接由国家强制力送到技校去，送到技校去就等于是像维稳集中营一样失去人身自由，然后只能够跟那些技校挂钩的某某企业去出去求打工，用这种方式来维持劳动力。除此之外，已经不可能有其他方式了。我们过去的所谓市场经济，邓小平等人在1992年说所谓社会主义市场经济的根本是什么？就是游民人口的众多。所以招工很容易，你可以让游民到处去跑，到处去相互接头。广州火车站是一个极其混杂的地方，就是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现。等到劳动力供应不足的时候，但是你又不能够允许劳动力价格上涨的时候，你只能恢复强迫劳动。如果按照90年推行的社会主义市场经济，那么你可以合理推算，就是到了劳动力供应不足的时候，劳动力价格就必须上涨。但劳动力价格上涨的话，会摧毁中国整个产业的。私人企业力量或者是任何私人企业形成的垄断组合力量都不足以阻止劳动力价格上涨，只有国家才能。国家恢复体制优势，从教育开始抓起，从初中高中升学开始抓起，分级管理，恢复原先那种只有极少数精选才能上大学制度，把现在所有人都想上大学的主要原因是上了大学就你就是按照不成文的社会习惯，你就不可能做工了。做工已经变成一项极其残酷的事情，只有裸舍才会做的事情。然后结果是太多的大学生没有办法工作，反反复复的考研复读干这干那，但是像清末的候补官员一样变成是社会上泛滥成灾，但是他们享有了一个不必工作的特权。怎样才能够消灭到这些不愿意工作游手好闲的阶级呢？教育提前分流，恢复过去的教育分流制，把大多数人口在初中阶段都送去打工，这样就能够有效的利用，科学合理利用现有的劳动人口，维持中国的经济体制。这样的改革已经是箭在弦上，这是唯一能解决问题办法。指望生育是不行的，首先生育是一个长期投资，长期投资这件事情是一个资产阶级思维。当然我用资产阶级这个概念是经常是相对而言的，例如在封建传统比较好的地方，就是我只顾自己一代人的幸福，这就是无产阶级做法。但是实际上在今天中国，不要说只顾自己一代人的幸福，能够顾自己10年以后的幸福已经是非常资产阶级做法了。99%的人是只顾自己眼前3年甚至3个月的，10年以后，如果你说10年以后再会去倒霉的话，他根本不会听，甚至还会觉得是极其可笑的事情。你想指望现在提高生育率，然后20年以后有劳动力可用，这样的政策是无法执行的。在无论是在官方和受这个政策影响的原子化人口，这样的政策都是无法执行的。可以执行的政策不是指望20年以后不知道是谁来受益，而是整合现有资源，立刻现在马上立竿见影，就像生产劣质口罩一样。只有这样的东西才能在此时此刻的中国实施。我得说此时此刻中国社会形势比起赵紫阳时代或者江泽民时代要恶劣多。
因为跟自由主义的说法相反，不是说中国在毛时代走了段弯路，后来又反过来了。虽然没有改造的像西方真正民主化那么好，但是至少政治上专制、经济上自由开始恢复了一点。不是的，从社会角度来讲，就是社会主要成员的时间线一直在咔嚓咔嚓的往下走。就是我所说的在乎自己子女的幸福，在80年代还是非常普遍的事情。潇洒走一生。但是要在乎自己一生的幸福，是90年代普遍意识形态，是我那个时代。我所谓80年代、90年代，就是指你上大学的年龄。等我在21世纪初期才领会到那种，只要现在10年有便宜，哪怕是自己的退休年龄，注定会倒霉，而且对方提不出任何可以反对意见，但是仍然要坚持到底，这种文化的时候，我曾经感到极其震惊。当时的想法就是，按照这种方式。生活的话，你还不如省点事，索性什么也不干，你想怎么干就怎么干。还有，但时间的好处对你到底有什么好处？但是我可以说，就像我认识像刘浩杰、王峰这样的人，我敢说他们就是实证力这种人的正翻版。他们提出的所有方案，差不多就是这样子。今天制造歼十五了，制造歼到歼二零那些飞机工程师、航母工程师，他们也都是这样的。他们要现在还有搞量子力学、什么什么量子通信的潘建伟那些人，差不多是这样的。我觉得潘建伟这个人下场，是他应该知道自己是不得好死的吧？他很已经捞了太多的国家投资，制造出一系列泡沫性的骗局，然后肯定会在某一个时期失去利用价值以后被人搞死。而且，因为他是个技术内行，我解释什么叫技术内行，就是有些人是所谓技术内行，就是指的我能够做得出东西；有些人技术内行解释就是，意思就是另一种解释就是我生产不出猪肉来，我见过猪跑。如果你拿假猪来忽悠我，我忽悠不过去的。照我的体验，就是90年代的名牌大学生，我指的是我自己这个阶级人，是后一种。你要他做出什么东西来，他做不出来。但是如果他跑到美国去混上几年后，他可能就能做出来了。但是如果你在中国一出门就做准公务员的话，过几年以后他就什么也做不出来。但是他知道。什么是真的，什么是假的？他是属于那种这种没吃过猪肉也见过猪跑的人，不是他不是被忽悠的。他如果干的话，他是明知道这样才干的。是像潘建伟那种，就是属于这种人。我敢说他在美国和欧洲留学以后，认真说来，他要他一开始就独当一面的话，他保证什么也做不出来。但是如果让他到欧洲或者美国实验室里面去，先做一个。辅助性的工作人员循序渐进，那么等他到顶多10年到15年以后，他差不多就能独当一面了。但是，如果他一毕业就会回到中国来，拿一笔莫名其妙的哄骗山东老干部的话，拿到国家投资，一下子搞出一个独立的项目来，像武汉这样独立项目来，他以后就是只能一直骗下去了。我对这件事情非常，哎，他明明知道自己是骗子。因为他的内行的程度，虽然不足以达到他能够独立独当一面的程度，但是足以使他知道他自己或者是什么同行哪些是在搞忽悠。现在搞的石墨烯这些东西，包括对最就是在最近跟特斯拉，爱国主义差不多同时，大家疯狂的一拥而上的搞电动车、各种车疯狂开发，还有就是前几年的石墨烯大量的投资，全都是这一类的。他们全都是在忽悠，我敢说，石正丽在年轻时候搞的，跟王峰、刘浩杰他们，在我25、6岁的时候准备搞，而且准备拉我进去搞的那些东西，都是一样的。他们是属于忽悠的，而且像王峰和我这样的，像石正丽和潘建伟这样的，知道第一这是一个忽悠，第二知道，正如毛泽东同志所说，即使科技上的东西假不得，你肯定会露馅。而且露馅的时间是在你死之前，你在你活着的时候就要像李鸿章经历北洋舰队沉没那样的事情，啊，那时候你至少你肯定可以猜到共产党会找一个嫖娼、贩毒、贪污之类罪名，因为他不能承认他搞这东西不行。例如，好像是就是去年吧，不是去年之前年，山东号的总负责人以贪污罪名被逮捕了，就在好像就是几千年。
就就在几天之前，辽宁号的总负责人又是贪污罪被逮捕了。不久以前，又有人的四面八方的，我说是房亚波被逮捕，又是贪污的，我不知道他们那房亚波到底是怎么回事，我搞不清楚。他可能真的贪污，但是他多半是真的贪污，所有的公安局领导很少有不贪污的，但是也很少有因此逮捕被逮捕，到底是因为什么原因我不知道。但是辽宁号、山东号那两个总负责人，他们被逮捕的原因，我闭上眼睛想出来，就是他们搞这个军舰出了问题。但是你不能说我们的军舰不行，这样是有损国威。我只能说军舰还是好的，但是极少数坏干部贪污腐化，我不惩罚这两个家伙，在我的技术团队内部无法维持纪律。妈的，你们都给我偷工减料，我养你们这些人何用？我喜欢搞一些偷工减料的东西来给我丢脸，不行，总得有招的好的人受奖，招的坏人受罚这个基本机制吧，否则我的体怎么能维持？但是我又不能说真话，让帝国主义看笑话，于是就搞出这种变态的做法来。我相信石正丽他们知道自己早晚会有一天的，我也相信潘建伟知道自己早晚会有一天的。如果他是一个80年代人的话，凭他的资历的话，他就硬着头皮留在美国，去给印度工程师主持的封建小民族打工，然后准备等到5年或者15年以后自己组织一个小实验室。但是在现在的话，他就面不改色的跑回来，宣布他就是钱学森，能够顶得上5个师，而且他也真的拿到了5个师的经费，而且使山东老干部得意洋洋宣布，中国在量子通信方面的技术已经领先于西方15年。干出这种事情是已经是把自己的脑袋挂在绞刑架上了，在断气以前享受一点点自己不应该享受、按照正常途径享受不到的荣华富贵了。因为他的出身毕竟是华人，如果他是特斯拉，如果他是马斯克的话，他这么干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骗了你又能怎样？好吧，你会打到牙齿活血吞的，大不了我在中国那些厂房设备全都送给你了，我卷着钱走人就是。但是他老人家可是出生在沦陷区的人，他是死定了呢。但是他这个选择跟他的同时代有什么区别呢？王佐袁文才的后代跑到深圳去打工的时候，明摆的就是打算自己过上几年，其实比祖先种地还要辛苦，但是可以买很多洋玩意自娱自乐一下子，然后就断子绝孙的生活。我现在还记得在2003年前后那阵子，刘浩杰、王峰他们找我搞什么乱七八糟实验室的时候，我对他们的回答就是，一个人的待遇不取决于他能拿到多少钱，而是取决于他的阶级地位。提升了阶级地位，有多少钱没多少钱，有一定都是一样的。降低了自己阶级地位，有多少钱或没多少钱，也还是一样的。你们的这个计划可以使我们将来拿到北京的同行一样多的钱。当时你们只能拿到1/4钱，是我们今天刘浩杰同志愤怒的控诉江泽民领导的政府太不自由主义。按照他的意见的话，如果我们足够自由主义的话，就应该像越南那样组织广大妇女去发展自由产业，这样公务员就可以得到更多的好处了。但是既然江泽民同志这么不给力，我们就要发挥主观能动性，自己搞，自己想点办法出来提高自己的收入。你们设计这个计划表面上能够提高你们的收入达4倍多，好像跟北京人是一样的，能够提高到现在北京同行那个水平。但是实际上你把你的阶级地位从喝茶看报永远不用做什么事情的地地道道的公务员变成了一个承包商，需要到处跑生意跑项目自己承担风险的承包商。你把自己成为一个永远不用承担任何责任、永远不用干活的，变成必须到处拉项目拿钱，而且出了差错还要自己承担责任承包商，这个不是阶级地位的上升，阶级地位的降落。你不要看现在那些承包商包工头拿钱比你多，由于他们基本阶级地位在那里，他们的钱保不住啊。而且总而言之，如果你们愿意干，你们自己愿意去看，别来拉我。我相信，据我所知，在我认识的所有人当中，当时拿出这一套，在他们看来是非常莫名其妙的说辞，坚持要不干活的人，
据我所知，我一个，在我认识的所有亲戚和我在这边认识所有人，还有我在大学所有同学当中，这么做的人只有我一个，其他人做的做法肯定是完全相反的。他们中，我不知道他们中间是不是有一部分觉得这肯定是旧时代，就是按照80年代术语，就是思想保守，不能像胡锦涛同志说的与时俱进。新时代了，过去老皇帝不能讲了。什么叫做吃茶看报过一辈子分日子的做法？那是过时了 ，out 的东西。今后我们都要向深圳人学习，跑着路去上班挣更多的钱。那时候大家还不像现在那样疯狂谈论内卷，而且老实说，90年代社会气氛，这就是市场经济那一块，已经卷得相当厉害。但是公务员、国有企事业单位这一块，还是像80年代那样急性奶样的状态。按照当时的状态，应该说，我给他们留下留下的印象，很可能就是要坚持适应不了新社会，要坚持那种计划经济是那种哪样的生活方式。受孺子不可教也，我们自己发财去了。等我们发了财以后，自己开上汽车以后，你会后悔的。最后一句话几乎已经差不多说出来了，因为他们另一位仁兄就是叫杨勇的人兄，曾经就在差不多就是那个时候，曾经对我说：“某某某张春国，那是另外一个开发区的法医，你看他都已经开上汽车了，你要想开上自己开汽车，那是多么容易的事情啊，你却不干。”大象是这样话，当时能够有自己私家车是件不寻常的事情，小老板可以这样做，一般的军工教人员凭自己薪水是开不起的。这对他们是个巨大的诱惑，他们愿意去把自己变成一个准包工头，去从事那些极不靠谱的项目。所谓的极不靠谱的项目，就是我看过他们设计那个实验室的初期图纸。这个实验室的设计方式其实就预示了今天你经常看到的中国制造，包括中国军工的各个项目，它是怎样拼凑出来的，怎样使用偷机取巧的方式使用土地。那个实验室的选址实际上就在一个公共汽车站、一个天桥和一个办公区之间，附近那条小街上全都是餐馆。也就是说他们设计的这个医用的冰箱距离跟附近的卖什么什么俄罗斯红肠啊，或者什么的胡兰腊肉的这些餐馆，是使用同样的净水系统和排水系统的。而他们那个冰箱不知道是从哪个包工头那里买来的，我第一眼就可以看出他根本没有，就是我在成都我不知道华西医科大学实验室是什么什么等级的，而且要判断这些各种各样必要的等级，我现在还没有这样的专业资格。但是我一眼就可以看出，他的冰箱的防病毒的水准跟我自己家里面家用冰箱是一样的，而且那个冰箱里面确确实实，从一开始我估计到现在还是，同时放着，各种血清取样以及方便面呢、夜宵了、就烤肉了诸如此类东西。也就是说你自己实验室值班人员自己平时吃的东西也是跟实验标本一起放在一起，同样放在一起的。使用这个实验室的人和跟那些实验室共用水源的俄罗斯红肠、湖南腊肉和的所有食客一样，都处在跟实验室小白兔差不多的地位。所以我非常相信武汉实验室第一批传播的就是实验室的工作人员。我闭上眼睛可以想出来，石正丽那个实验室制造出来的方式一定是跟刘浩杰、王峰他们制造出来的实验室一模一样的。如果那里面有病毒的话，那些实验室从打开冰箱从里面拿杂技快乐些人一定是第一个倒闭，而且在他们倒闭之前迅速把病毒传播到全市。然后如果有国际检查团再来的话，我们可以从有冰箱的地方、有医用冰箱的地方动员几个医用冰箱来临时安置一下，骗骗他们。但是一般情况这个必要性是没有的。这些必要性从哪里来的？是要靠速成。
就是如果你要在既定时间内做出一些事情来，你就要靠拼凑的方式。例如辽宁舰、山东舰，其实都是用这种方式拼凑起来的。你不能够说叶片东西我们现在还搞不定，我们先派留学生出去学一学。要知道留学生出去学一学，毕业以后怎么样？他肯定要上德国行会成员了呀。做10年学徒才能够做得出质量合格的东西，这一点是四大文化体验不到的。四大文化的观念就是：妈的，你突然像李鸿章同志一样，天才发作了，灵感突然来了，写出一篇感人至深的神语赋，让你考官觉得我发现了一个小天才，大家感动热泪盈眶，于是送了你一个进士头衔，然后你就什么都会了。但是，真正的工程师是跳不过学术这个阶段的，不是说是我上的学校特别有名，你上学校特别没名气，那么我一出来就能够顶用，你一出来就不顶用。无论你上的学校有名气还是没名气，你出来以后先都得先做5到10年学徒，要不然你手不熟。手熟和不熟这件事情，差不多就像是，健身有氧运动一样，你没有办法像是金庸武侠小说讲的那样。武功秘籍一旦到手，或者是喝了什么天山圣水之类东西，唰的一下，内力陡涨30年。陈近南老师傅慨然长叹：“我练功30年才得到内力，你小子太幸运了。读了这个武功秘籍，喝了这个圣水以后，你一下就达到我的水平了。这种事情在公益里面是不可能有的。这个肌肉记忆的培养。”别人是多少年，你就是多少年，不是说是你比别人聪明5倍，你上的大学比你别人要强5倍，那些东西对你是有好处的。聪明人就是能占便宜，但是聪明人并不能够让自己肌肉记忆更快的形成，所以中间这个阶段你跳不过去。但是士大夫教育的结果就是肯定要跳过这个阶段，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中国理工科教育培养出来的人基本上不能发挥技工，就不能发挥合格科技人员作用的原因，因为他中间他是按照适当的方式培养出来的。我要得到一个名牌，最硬的名牌当然是欧美名牌，但是我要跳过欧美训练技术人员那个漫长的枯燥乏味的依附于人的实习期，我回来以后立刻就要独当一面，或者是我回来以后进入公务员体系、国企体系或者是集体体系，我就是一个官呢，我怎么可能亲自干活呢？这是让自己吃亏的事情。如果我亲自干活，过不了多久，周围人都会觉得你简直是个：第一，你简直是个傻逼；第二，你大概是个没有靠山的人。否则的话，我们这些老油子，无论领导如何暴跳如雷，都有办法喝着茶悠悠的拖上2、3天，等到领导什么脾气都没有的时候，然后又恢复原来什么都不干的特权。你他妈居然还非得不干不可，那就很明显是你是个没有后台的人。你既然是个没有后台的人，我们不整你整谁呀、啊？你会把自己坑死的。那又像是那个英国讽刺小说中所谓的，有一个爵爷把他拥有很多房地产，突发奇想说是我要对大家好一点，给我减租。于是房客们纷纷担心说是你的房子是不是给黑社会有关系啊？否则同样房子别人都在加，你居然减租了，我们可是良民呀、啊！这样互相我冒不起，我们赶紧走吧。于是他的房子会租不出去，最后真的沦为贫民窟、黑社会出没的地方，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